这才是荒野建造的天花板。男人只带一条裤衩，在野外生活500天，徒手烧制砖块，提炼石灰，并搭建出带地暖的庇护所，甚至还发明无土栽培、自动钓鱼装置，完全实现衣食无忧的生活。这是没买装备就直接进入野区的盲僧。为了能够顺利的生存下去，他打算先给自己制作几件趁手的工具。只见他熟练地拉扯着藤蔓，很快就得到一个不错的容器。接着他又收集了一些上等的粘土，想要在野外生活离不开水源。接下来他要制作的是一个装水的陶罐，一点点凹出造型后，就到了喜闻乐见的钻木取火环节。虽然节目组这次没有准备打火机，但在盲僧8块腹肌的加持下，再坚硬的木头也经不住考验。顺利升起火焰后，就能将陶罐灵魂抽干，借此再将其加热定型。虽然造型没控制好，但好在陶罐也顺利定型。随后再将碳化好的木头磨尖，以便于收集白蚁的老巢。为了能搭建出足够坚固的庇护所，盲僧打算先制作出烧制砖块的窑炉。只见他用粘土围出需要的大小，通过树枝的支撑制作出底部的送风口，用这种高密度的灰色粘土制作炉壁子，能够防止在高温时裂开。随后就可以把粘土依次垒高，从而达到足够的烧制空间。俗话说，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。在野外生存要有一双善于发现的眼睛，这种枯树里面隐藏的野生 QQ 糖，不管是营养价值还是味道都是一级棒。只需要用树叶包住，接着在外面裹上一层厚厚的黄土，不管是作为主食还是日常小零食，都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补充完满满的正能量后，盲僧冥冥之中就与这块石头相遇，只需要对边缘处稍加打磨，就可以对木头造成不小的伤害。没想到这么快他就进入了石器时代，遭受到5000点伤害的大树扑哧就被放倒。顺利得到一节木头后，如果觉得太麻烦，那就来一招战争践踏。随后盲僧打磨了一颗小鼻嘎，用来将木头一点点凿开。由于石凿的长度不够，接下来就要用到木炭对里面进行烧制，直到把2头烧通，这样就能将石斧镶嵌在内，用凿子稍加雕琢，就能得到一根量身定做的握把。俗话说，问题总比办法多，配合35码的小脚，赋予这根麻绳一些独特的味道。至此，一把暗影战斧降临人间，有了它的存在，即使是这些2年半的大树也变得不堪一击。就算是进行精准切割，也能轻松应对。盲僧把截取下来的木头从中劈开，再依次把2头雕刻成插销，另外2块木头用木炭烧出笋眼，这样就能将它们组合在一起，稍加捆绑后，就得到了制作砖块的模具。为了方便脱模，还需要均匀地撒上炭灰。有了模具的帮助，简单几步就能得到一块规整的泥砖。人类进步的标志就是学会使用工具，好在盲僧进化得快，不然现在趴在树上的可能就是他了。由于窑炉的容量有限，所以需要先把第一批泥砖放入窑内，烧制的过程通常需要4-5个小时。趁着这个时候，盲僧用粘土拿捏出一个大水缸，不久后第一窑砖块就烧制完成。从清脆的响声就能判断，烧制出的砖块品质非常高。看来这小子并不是第一次被赶出家门。虽然每烧一次窑都需要大量的时间，但得到成品的那一刻也是非常有成就感。为了提高烧制的效率，盲僧在旁边开了一个小灶，打算制作一个增加火力的鼓风机。只见他用粘土包裹住木棍，得到一个风管的造型，接着再根据空气动力学捏出风罩的形状，最后再把出风口密封好。将管道安装上去后，再根据需要的风量切割树皮，接着把树枝从中切开，夹住后并用绳子固定。才试了一下，差点没把自己吹感冒。要想产生最大的风力，就要尽可能的保证风罩的密闭性。而后组装一个框架，用来固定转轴，利用弓弦的原理，就能制作出一个省力杠杆。有了鼓风机的加持，火焰温度就能达到1000度往上。接着，盲僧收集了一些桉树皮，准备用来烧制生石灰。只需要将树皮点燃，等到其充分燃烧后，收集掉这些白色的灰烬，用藤篓过滤掉大颗粒的杂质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并搅拌均匀，然后再揉搓成红烧狮子头的造型，就可以一个个放入窑炉中。为了加快烧制的效率，盲僧收集了一些木头，将它们堆在一起，准备制作木炭。这些炭应该足够他用一段时间了。经过鼓风机不停往里面送入空气，让窑炉内的温度可以达到1100度左右。在高温的作用下，里面的碳酸钙就能分解出氧化钙，这就是我们常见的生石灰。最后再用一招化骨绵掌将其捣成粉末。为了得到粘合性良好的水泥，盲僧专门到河边收集了细腻的河沙，充分与石灰混合后，就可以加水搅拌成水泥。经过一系列的准备过后，终于可以开始庇护所的搭建。盲僧先用木棍挖出庇护所的轮廓，
然后收集一些石块，洒水是为了防止水泥开裂。接下来再用石块沿着挖好的沟渠堆砌出庇护所的地基，有了坚实的基础，就可以用砖块开始堆砌墙面。简单的几层砖块，实际耗费了盲僧一个昆周的时间烧制。等水泥稍微有些干燥，就可以将内部的泥土铲平，接着再继续将墙面垒高。考虑到冬天没有衣服穿的问题，他还在一侧预留出壁炉的排烟口。此时前面制作的砖块也已经用完，接下来又开始制作泥砖和水泥的过程。好在有了之前的经验，这次他很快就得到一大堆的泥砖，不知不觉墙壁的高度已经可以遮挡他的隐私。为了弥补自己海拔缺陷，盲僧制作了一个简易的脚手架，用一根木头代替门楣，接下来就可以堆砌出屋顶的轮廓。由于没有照明设施，所以盲僧并不着急搭建屋顶，而是先把床铺制作出来，用砖块砌出床的边框后，再用泥土填充到里面，这样可以节省搭建的材料。接着他用砖块堆砌出一条沟渠，另一头连通到壁炉，再用石块盖住管道，最后铺上泥土。俗话说30亩地一头牛，老婆孩子热炕头，这炕头也有了，就差个野生的老婆孩子了。接下来盲僧就要开始屋顶的搭建。只见他收集来一堆笔直的原木，先在墙上堆一些水泥，再把原木一根根摆放上去。好在下面的砖墙他做得足够工整，让木头之间都能平行摆放。得到了屋顶的框架后，他将竹条折弯，以此得到瓦片的模具。为了保证瓦片的防水性，他选用更精细的粘土作为原材料。每一片制作完成后，还要提前在顶端打上安装孔，才放到壁炉旁进行烘干。如果不进行烘干直接烧制，很容易导致泥胚断裂。好在盲僧有的是时间，第一批瓦片烧制依旧很成功。由于每一片都是来之不易，所以他堆放的时候也是格外小心。固定瓦片的材料，他打算用芭蕉树这种植物，富含植物纤维，用木棍将其一点点砸扁，再搓洗掉里面多余的杂质，这样反复操作749遍，就得到了这种粗细均匀的植物纤维。最后再阴干晾晒1天1夜，就能揉搓缠绕成麻绳，这样制作出来的绳子结实耐用，就算用上10个昆年都不成问题。得益于每一块瓦片都是由模具打造，让铺上去的效果十分整齐。经过相互交叉堆叠的方式，在保证美观性的同时，还能有效隔绝雨水。还没搭建到一半，做好的瓦片就已经消耗殆尽，盲僧又紧锣密鼓地开始制作。最后封顶的瓦片还需要特殊制作，利用提前挖好的土坑，将瓦片凹成圆弧的造型，等自然风干1周，才能放到炉中烧制。最后小心地摆放到屋顶中央，这样一个红色的屋顶就大功告成。随后他将粘土均匀地铺在地上，再镶嵌上砖块作为地板。在野外的好处就是所有原材料都是零元购，让他能毫无限制地生产这些砖块，就连门前的空地也都做了升级。虽然小屋看着简约朴素，要是放到远古时代，那真是妥妥的豪宅。接下来盲僧砍了一棵2年半的小树，打算用来制作大门。首先就是在木头两端雕刻出插销，接着用木炭在侧面烧出孔洞，再钉上2根树枝作为转轴，在门框上挖出孔洞后，就可以先把门轴安装上去。为了方便在木头上打孔，盲僧把一颗碎石磨尖，然后夹到木棍顶端，并用绳子捆紧。接着他用瓦片磨出一块圆盘，在中间打好孔后，再套在转轴上当做配重，最后用麻绳将2头捆住，这样就得到了一个非常省力的打孔工具。有了打孔器的帮助，让他很快就在这些木头上钻出小孔，再用木头做的铁钉进行固定，从而得到了门页的部分。在看过程的时候，我是懵逼的，看到结果之后，我只能说是牛逼的。接下来盲僧去收集了一些芦苇干，用来编织出一张草席。在盲僧不断的努力下，他的生活也渐渐步入正轨。为了填饱肚子，他去掏了一个蚂蚁窝，收集到这些精华后，再利用叫花鸡的手法对其烹饪。这玩意颗颗爆浆，堪称陆地上的鱼子酱。当然，想要在野外长久居住，还需要解决稳定的食物来源。只见盲僧在门前挖出一个土坑，并将砖块铺在底部，接着铺上一层野生水泥，四周再一点点向上垒高。盲僧正在制作的是一个水池，毕竟所有的食物都离不开水源。最后他还用砖块将周围都铺满，现在就有点豪华别墅那味了。为了防止有其他动物闯入自家庭院，他又去收集了许多石块，
用来给院子搭建一个围栏。在野外最容易获取的肉类肯定是鱼。盲僧用瓦片在石头上打磨，制作出4个这样的圆盘。接着他去采集了一些树胶，用火烤化后就可以用来当做粘合剂。这样将4个圆盘组合在一起，就得到了一个荒野版的线轮。然后在侧面绑上3根木棍，方便后续的固定。至于鱼钩，就可以用竹子的枝丫代替。一切准备完成后，就可以把线轮固定到立柱上。为了省去等待的时间，盲僧在木棍上挂上石块，这样如果有鱼中钩，线轮就会带动石块不停地敲击陶罐。不得不说，盲僧还真是个时间管理大师，小钩一抛，该干嘛干嘛去，一切就等鱼儿拉响警报。另一边还能无缝连接往池塘里灌水。说时迟那时快，线轮传出了清脆的敲击声。从紧绷的鱼线来看，个头应该还不小。果然第一下就收获了一条手臂粗的鲶鱼。刚把鱼钩抛回水中，警报又再次响起。仅仅才过去1天时间，盲僧就钓到大半桶，养起来以后就可以慢慢享用。可光吃鱼也不行，还得考虑到营养均衡。于是盲僧脑洞大开，利用这些开孔的陶罐，打算研发无土栽培技术。等陶罐烧制完成后，他将红薯切成小块，在种植之前，还需要将红薯块放到潮湿的地方等待发芽，期间要不时的往里面浇水。等到红薯苗发芽后，就可以移栽到小盆内，完成后再用木棍穿起来，放到水池上接触水面。里面鱼儿的排泄物可以为植物提供养料，吃不完的红薯还能喂给小鱼，这不就是妥妥的生态养殖？看来这衣食无忧的生活指日可待。闲来无事的盲僧每天都要到野区逛一逛。今天他无意间竟发现一窝鹌鹑蛋，这简直就是切屎切到豆瓣瓣，走了狗屎运。看来以后的奥尔良菜系就有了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红薯苗逐渐长大成材，而盲僧也长发及腰。他成功通过无土栽培得到了颗颗饱满的红薯。今天是盲僧来到荒野的第500天，为了庆祝自己坚持了这么长时间，必须安排一顿丰盛的晚饭。首先就是将红薯捣碎，然后再制作出红薯披萨。接着再抓一条体型最大的鱼，直接放到火中烤制。由于对门前的果树早已垂涎3尺，于是他用自己精湛的手艺编织出一个采摘器，只要轻轻拉动绳子，就能将果子收入囊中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整。轻轻松松就能捕获500克1斤的野生杨桃，将其切碎放入碗中。此时烤鱼也正好出炉，剥去外皮，露出里面鲜嫩的鱼肉，把鱼肉取下来放入碗中，加入一些清水后，再放到火中炖煮。现在的盲僧已经不仅是简单的填饱肚子，从他膨胀的腹肌就能看出，他在这里的生活可谓是滋滋有味。相信再假以时日，这片土地上将会出现一个全新的种族。